当初的笑容如此活泼可爱，有城堡还有玩具陪伴。这是一岁多的凯凯在前保姆家拍下的照片。去年九月，他换了保姆照顾，没想到。才短短四个月，凯凯已经去当了小天使，法师诵经，跟到他家中招魂。家属甚至前保姆看到这一幕都难以接受，指控新的保姆涉嫌虐童。男童家中状况不太好，因此家属有打算要来出养他，没想到转接到儿福联盟介绍的保姆这边，才短短四个月，疑似就被虐待死亡。知情人士透露，新保姆是一对刘姓姐妹，住在文山区一处公寓。他们是和儿福联盟配合的保姆。凯凯现在的伤相当严重，不止牙齿不齐全，腿被打到变形骨折，头部都是淤血，还有不明外伤。保姆却说都是小朋友自己造成。保姆那时候案发以后，他就说什么小孩子去到他那边的时候啦，就会骂脏话啦，就会自残啦，就会怎么样的。如果小孩子真的有这么多问题。你为什么不直接叫过来就好了？曾经照顾凯凯的前保姆至今不敢相信，当初如此活泼健康的小朋友竟然活不过两岁。凯凯在去年九月一岁半时被转到刘姓姐妹家，四个月来宛如地狱般的生活。十二月中男童死亡，十天后警方相验发现不对劲。隔年一月姐姐被拘提，二月妹妹也被拘提，两名保姆也已经声押获准。妈妈是目前在入监服刑当中，然后父亲是比较已经就离开，这样没有跟家属在联络。所以目前这个小朋友的亲属只剩下他的外婆，那我们的社工，我们的这个社会安全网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，居然都没有发现。知情人士指控，两名保姆经常把凯凯绑在椅子上，让他站着睡觉，甚至每天只给他喝一杯馊水。如今正朝妨害幼童发育罪、伤害致死、妨害自由及儿少法侦办当中。 TVBS 新闻黄金国外 TVBS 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